前世她嫁给了做医生的樊军，结婚几年后就撞见了自己的丈夫和妹妹打扑克，当父母知道后，一巴掌扇在了她脸上。你真不要脸，他们两个都已经很难过了，你能不能别火上浇油？那就直接让他们离婚吧，反正没孩子。心爷啊，你也别怪爸，要怪就怪你这肚子不争气。然后就被家人压着去离婚，他那时不愿意，可樊军的家里人买通了关系，婚还是离了。离完婚就被赶出了家门。没多久，妹妹楚多丽生病需要换肾，楚心妍还以为这家子良心发现，接她回去一家团聚呢。刚到家就被捆住了手脚，绑进了手术室。是樊军这个狗东西亲自动手摘了他2个肾。楚心妍死在了28岁那一年，他死后被困在樊军的身边，每天能做的就是不停地看医书，背医书，不停地看着樊军做手术，就这样一直飘在樊军头上，过了10多年。死丫头还不起来，明天就得下乡了，下乡多光荣，你还不愿意了，简直是白眼狼，你个丧良心的。听到这声音，楚心妍一哆嗦，这不是他妈的声音吗？他妈都死了好多年了，难不成他重生了？楚心妍跳下了床，呆呆地看着墙上的老式挂历。看什么呢？能不能离我远一点？真烦人！去了乡下就嫁给乡下人，最好永远别回来了。这是他的大姐，今年19岁，从来看不起他，把他当成了家里的佣人。二姐，是今天下乡吗？真好，这可是为国家做贡献呢。叫你这么多遍，你听不见是吧？赶紧去烧饭，把院子里的衣服去洗了，再把柴火给劈了。我们今天去吃喜酒，就不送你了。楚心妍煮了粥，又炒了个青菜，做了个番茄鸡蛋汤。这个节骨眼上，他不想惹事。下午他们一家准备出发。去了乡下后，给我老实点，别惹事，惹了事可没人救你。你们母女3个快点，咱们今天坐公交车去，快点。一家4口开开心心朝外面走去，全部去奶奶家吃喜酒了。所有人都当他不存在。上一辈子，楚心妍也是这样看着他们的背影，红了眼眶。这一辈子可没这功夫哭，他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于是找了个锤子，直接把卧室的锁给砸了。家里有什么东西，他可是清楚得很。楚爸楚妈最喜欢把值钱的东西藏在床底下。楚心妍把床抬起来，果然看到一个盒子。打开盒子，就看到里头各种粮票、肉票，楚多丽最喜欢的衣服、首饰、包包、化妆品，楚心妍全部塞进行李箱。楚多明喜欢的书、衣服、钢笔，还有一个玉坠。这玉坠是某个暗恋他的男人送的，据说后来人家来问他要，他不肯还。这玉坠值100多万，是人家的传家之宝，通通带走。走到门口，看到那自行车，楚心妍会心一笑，找了一家旧货市场最大的老板。你这里收旧货吗？我们家要搬家了，很多东西带不走，要处理，要不你跟我走一趟，还有辆自行车。走，我跟你去看看。楚心妍大方的把他和几个伙计带回了家。你们看看这些东西值多少钱？要是有粮票的话，我全部换成粮票吧。那老板明显愣了下，不过还是点了点头。楚心妍的户籍已经迁到了乡下，他可不怕这家子作妖，这一通折腾就折腾到半夜。一共给你80块钱和35张粮票，就这自行车值点钱，那些床啊、凳子、椅子啥的真不值钱。可以，就这么着吧。老板把东西搬走后，楚心妍满意的笑了。要不是这房子带不走、卖不掉，他都想把这房子给卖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楚心妍就和一群人去赶火车。楚心妍，快点，就差你了。来了来了。怎么这么慢？车都要走了。这是你的户籍，你们下乡后要好好的帮助山里的村民，可千万别丢咱们大队的人，知道吗？楚心妍乖巧坐上了车。前世他记得上了车就被那些女人嫌弃的一无是处，什么叫花的，什么身上太臭，所以这辈子他穿了一套干净好看的衣服。这穿的怕是哪家有钱人家的小姐吧？不认识，穿的还怪好看的，那裤子好漂亮，我一直想买，太贵，就是买不起。咱们可不能得罪他。楚心妍懒得搭理他们，到了大凉山就跟他们分道扬镳了，谁还认识谁。上了火车，找个位置坐下，听着70年代绿皮火车的轨道声，勾起了楚心妍的回忆。前世下乡后，他才知道自己分到了大凉山的蔡徐村。大凉山算是最穷的了吧，可蔡徐村穷得令人发指。不过当时的他在蔡徐村待了2年多，就嫁给了樊军。他们曾经是同班同学，从幼儿园到初中都是一个学校的。他以为樊军是喜欢他的，为他做牛做马，毫无怨言。前世楚心妍撞见丈夫樊军和妹妹打扑克，父母知道后反而把他捆起来，送进了手术室。丈夫亲自摘了他2个肾，最终死在了28岁那一年，重生回到了下乡前一天。接上集。喂，你能不能让我？我腿都麻了，你坐了这么久，也该换我了吧？楚心妍睁开眼睛，看到是陈倩倩。前世她也分到了蔡徐村，把她当成老妈子使唤。为什么这位置谁先抢到就是谁的？
还是知识分子呢？让我怎么了？我让，看你能把我怎么地，还有离我远点，身上臭得要死，你是要饭的吧？重回一世，有怨报怨，有仇报仇，他才不会像上辈子一样憋屈一辈子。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你让不让？不让我就抽你了！哼！人家累了，换换也是应该的。小姑娘，你可太自私了，做人不可以太自私。对，您说的对，做人不能太自私，你倒是让座啊！那男人像是吃了大便的表情，周围的人都看着他们，他只能站了起来。牙尖嘴利，你这种女人谁会喜欢？反正不用你喜欢。说完，楚心妍就闭上了眼睛。这一路上得坐2天1夜的车，睡了一觉神清气爽，拿出个包好的茶叶蛋。喂，你有吃的不应该分享吗？咱们可都是分享，是不是别人的男人也得让你分享？你脸大还是怎么着？馋就馋，废话还这么多。说完，楚心妍直接拉开他胸前抱着的布袋。来，我看看是什么，看看你懂得分享吗？乖乖，这家伙的东西还真不少，好多粮票，还有好多吃的。这女人真不要脸，有吃的还非得想着让别人分享。我都没哭，你哭啥？不是你说的要懂得分享吗？我就这几个茶叶蛋，没办法分享。可你不一样啊，你不会舍不得吧？旁边的大婶直接伸手拿了个馒头。哎呦喂，白面馒头啊，正好我饿了，小姑娘多谢了。你个讲的杂，信不信我弄死你？知识分子怎么能这么粗俗呢？咱们要讲道理嘛。人家的东西就要拿出来分享，他的东西就不可以。这小姑娘做事情不地道啊。就是啊，换成我有这么多东西，就不会要人家的茶叶蛋，明明想白吃人家的。这女孩没教养啊！陈倩倩眼泪直接落了下来，嚎啕大哭。楚心妍可不管她，直接闭着眼睛睡着了。第二天醒来，楚心妍拿出一个茶叶蛋。大娘，这是我带来的，你吃一个吧。我的钱，我的粮票不见了，是不是你偷了我的粮票和钱？陈倩倩突然红着眼眶瞪着楚心妍。昨天晚上我和大婶动都没动，你别诬赖好人啊！你自己的钱和粮票掉了，还赖上我们了。就是你，一定是你。他昨天晚上确实没动，我们几个都没动。你的钱掉了就自己找原因，工资涨没涨，有没有认真工作，好不好？别诬赖好人。陈倩倩叫来乘务员，可乘务员也不高兴管这事，最后这事情不了了之。2天1夜的火车总算结束了，楚心妍提着行李箱来到了大凉山。欢迎来到大凉山，我代表大凉山的人民欢迎你们。现在我开始分配工作，叫到名字的站在这边来。跟前世一模一样。楚心妍提着行李站在一边。分配到蔡徐村的有楚心妍、陈倩倩、杜康。楚心妍走到蔡徐村村长的身边。欢迎你们来到大凉山。谢谢村长来接我们，我非常高兴来到大凉山。是你，居然跟你分到一个村，会气死了。确实会气。疯婆子，等我到了村里撕了你。现在的陈倩倩恨不得上去对着楚心妍咬2口。楚心妍眼圈红了，她看着陈倩倩。就算是不给你吃的，你也不能这么对我啊！我也就几个茶叶蛋，怎么能都给你呢？俺们都是同志，不要吵吵闹闹的。你个老东西，关你屁事啊！瞅瞅你满身的泥巴，乡巴佬，你管谁呢？现在的陈倩倩就像个炸弹，谁来炸谁。前世还知道伪装一下，可这辈子跟个疯狗似的。陈倩倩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村长呢？再说了，没有农民，咱们吃啥喝啥？咱们知青下乡就该学习他们任劳任怨，他们平凡朴实，就像脚下的泥土一样，默默无闻的奉献，这就是农民的本质，值得我们每个人好好学习。说得好，小朋友，你这觉悟不是一般的高啊！老顾啊，这孩子是真的不错，你到时候好好带啊。放心吧，俺有数。楚心妍，真的是你啊！楚心妍整个人一震，看向那个朝他挥手的男人。樊军笑着朝他挥手。好巧啊，心妍。前世这个时候，樊军可没理他。巧，确实挺巧的哈。感觉几个月不见，你大变样了，我都快认不出来了。楚心妍不想搭理他。陈倩倩看着这个男人，倒是愣住了，太帅了，都长在他审美上。他一把挤开楚心妍。你好，同志，你被分到哪个村啊？我们被分到了蔡徐村。我被分到了五里屯。心妍，我有空就去找你玩哦。咱们可不熟，以后还是别联系了吧。他真想冲过去，一刀子捅进他的身体，嘎他的2个肾。这辈子他不会放过这个畜生。好好打扮一番的楚心妍散发出一种特殊的魅力，勾得他心里痒痒的。回蔡徐村是坐的是牛车，但是这里是泥路，坑坑洼洼的，那牛车抖得厉害。
你有病吧？我们是来支援农村，又不是来受罪的，你故意折腾我的是吧？不愿意做就别做，哪里来的娇小姐？人家都没你这么娇气。楚心言轻笑一声，村长可是不能得罪的，要不然有的受呢。果然到了村里，村长就开始安排住处。他看着陈倩倩，你去顾全喜家，全喜把她带走，看得我心烦。跟我走吧。顾全喜家是最穷的，家里7个兄弟，不过家里的房子也是最多的。谁让顾全喜会盖房子呢？我不去，我才不要跟这臭男人一个屋子呢。你以为谁愿意让你住似的？要不是你住在我家，每个月能多拿点粮食，谁愿意让你住？说完，大步流星的离开了。村长气得要死。这城里来的女孩怎么这样？楚心言重生回到80年，变卖了恶毒长的家产，让他们哭去吧。下乡来到蔡徐村，遇到帅气冷酷的顾莲。接上集。丫头，你就去沈莲家，顾莲把小丫头带回去，可不能欺负她。和前世一样，他被分到了顾莲家。他家有3个兄弟，2个妹妹，他是老三，性子非常冷。淡淡看了楚心言一眼，提着行李往他家走去。前世在京城飘在樊君身边，一次酒会上听到他生病死了，顾莲居然红了眼眶。那些女人议论说这男人40多了还没有娶妻，人们在背后说他可能是个断袖。你疼吗？对不起。你的背就像是一块铁板，能不疼吗？没事，咱们回家吧。什么叫回家吧？听着这么奇怪，怎么有种领着媳妇回家的感觉？这是你的屋子，厨房是共用的，茅厕在后头。说完，他就火烧眉毛般的走了。难怪对女人这么冷淡，这家伙不会是喜欢男人吧？楚心言回到房间，他对这里不陌生，躺下就能睡着。心言呀，快过来吃早饭，吃完早饭还得去大队上工呢。好的，顾婶。早饭是最普通的玉米糊。顾莲的小妹看着他碗里的玉米糊，口水都要下来了。你要喝吗？说完就往他的碗里倒了一半。谢谢你，心妍姐姐。楚心言发现这家人吃的是野菜口，难怪顾二妞这么馋玉米糊，怕是这玉米糊糊都攒了好久。吃完饭就听到外面杜康和夏月梅在叫他。楚心言，出来干活了，咱们还要去大队呢。跟着他们往大队走去，就看到陈倩倩走了出来。一大早就碰到2个讨厌鬼，真会气。夏月梅直接气炸了。真以为自己是盘菜了，昨天把人家村里折腾的够呛，这家换到那家，嫌3嫌4的，把人家村里弄得人仰马翻，真以为来乡下做千金大小姐了。关你屁事，我乐意。今天割稻子，你们快点割，把这块地割完，一人进5个公分。这么多怎么割啊？哪里割得完？不割完就没饭吃。能不能帮我们分一下？我不想跟他一起干活。季公分的年纪不大，才17、18岁，是大队支书家的小女儿，叫曹素芬。她看着不可一世的陈倩倩。行吧，你们一人5垄地，谁先干完，谁就先休息。所有人都点了点头，剩下陈倩倩和赵文傻眼了，他们根本没干过农活。都说要团结，人家都是集体干活，为什么我们要分开干？那是因为咱们不可能团结和谐。陈倩倩瞪着记公分的曹素芬，你就是故意的，故意刁难我们这些知青。那小女孩气得眼圈都红了。你们爱怎么样怎么样，我不管了，反正你们不割完稻子不准吃饭。说完抹了把眼泪就走了。一个乡下丫头而已，我还不信了，只要拿集体利益道德绑架她，看她能怎么办。那就干活吧。我就不干活，你能拿我怎么的？你不干是吧？那我也不干，大家都别干呗。行，大家都别干，真倒了8辈子血霉了，跟这样的人分在一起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月梅姐，你别急，反正事情都这样了。村长一脸阴沉的走了过来。楚心言，这是咋了？我们倒是想好好干活来着，可跟陈倩倩和赵文分到了一组，他们2个跑出去玩了，我们的活来不及，索性就不干了。这个陈倩倩是咋个回事？不想下乡那就别来，真把自己当小姐了。你等着，我去跟队里打声招呼。楚心言赶紧点了点头。楚心言撞见丈夫和妹妹打扑克后，又被丈夫摘了2个肾，带着愤怒和不甘重生回到80年代。接上集。明天你别穿着这衣服干活，花里胡哨的，想勾引谁呢？你们把这10垄地弄完就能吃饭。说完就拽了吧唧得走了。他不喜欢这些知青。曹素芬后来嫁给了杜康，杜康跟女人说个话都得被他甩2耳光。我还以为你是城里的，不会干活呢。楚心言前世可是割了几年的稻的，他们只割了1个半小时就割好了。合作愉快。夏月梅合作愉快。陈倩倩和赵文已经回来，看到他们在树底下喝水。你们2个有病吧？为什么不干活，还有功夫在这里喝水？我稻子割完了。陈倩倩，您是想打架吗？当鬼的那10多年，
能看的医书都看了，不能看的书也看了，多少会点拳脚功夫，还研究了股票基金。中午的饭菜是野菜粥，再加个饼子。没有你们的名字，你们不能领中午饭。凭什么不给我们饭吃？他们为啥可以吃？人家可是干活的，这上头记录着呢。你们没干活，自然没饭吃。大娘，这饼子真挺香，还是挺识货的。闺女长得真俊，肚子好饱，吃撑了。陈倩倩这次气狠了，直直朝她冲了过来。陈倩倩，你怎么这么想不开啊？居然跳小河了！就算是真不给你饭吃，你也不能想不开啊！这城里来的咋这么娇贵呢？不劳动还想吃白食？这不是陈倩倩吗？以前在城里的时候就嫌这嫌那的。陈倩倩生气的跑回了家，村长气得直跺脚。这女知青我不要了，我管不好，谁爱要谁要。也不知道村长怎么跟队里说的。知青下午回家的时候，看到陈倩倩整理好了自己的行李。你们这群泥腿子，我才不要在这里呢！我要去五里屯了。楚心妍，等着吧。对了，我记得樊军也在五里屯，好巧哦。真不要脸，天底下怎么会有这种女人？月美，我们回去吧。回到沈莲家，看到沈莲上身光着，准备冲凉，浑身的肌肉就像是要炸开般，再配上 1.85 的身高，比那些抖音上的流量小生帅多了。看够了吗？又不是全脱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这女人还想让我全脱，不会是个色女吧？楚心妍心虚了一小下，那时候手术室见过很多男人，还学会了医术，中医西医都不在话下。楚心妍走进房间，从行李箱里拿出10斤面粉，这可是从城里背过来的。她直接拿着面粉进了厨房，把面粉塞给了顾莲妈。婶子，这面粉您拿着，我住这里实在太麻烦您了。这可不中，你的粮食是大队里头提前给的，给你们1个月的口粮，不用客气。前世顾莲妈把大队发的玉米糊糊给了楚心妍，而且这一家子的脾气都还不错。哟，居然是白面啊！哎呀，咱们家大狗子有口福了。楚心妍直接被打脸了，这顾莲的大嫂就是顾家最大的搅屎棍，上辈子这女人的手脚不干净，特别喜欢进她房间。她上一辈子唯一一件棉袄和玉米糊糊就是被这女人偷走了。这东西是人家的，她不是拿过来了吗？咋不是咱们家的？顾莲妈直接把面粉塞给了楚心妍。不用你这么好心，我家没东西给你。楚心妍也知道顾莲妈是为她好，可顾莲嫂子不干了。不是说住咱们家有好处的吗？吃点面粉咋了？你不要，我要。楚心妍右手抓住她的手，直接一拧，这力道还是很大的。疼，放手啊！你再敢惹我，就揍你！怎么这城里的丫头这么厉害？死丫头片子，气死我了！楚心妍直接带着面粉回了屋，到了晚上，实在是太累，就睡着了。谁呀？是我。楚心妍开了门，就看到顾莲拿着一个白面饼子塞给了她。吃。顾莲话很少，从来没见她跟哪个女的多说过。吃完白面饼，想烧点热水洗澡，刚准备烧水，那奚小凤就过来。滚开，这是我家的水和柴，谁准你用了？楚心妍懒得搭理这种人，直接回了房间，打算去买个煤炉，再买个锅。她不愿意跟奚小凤生活在一起。我妈让我送过来的。谢谢。不做早饭就吃我们家的算个啥？这是队里分的，跟你有啥关系？婶子，我看我还是另起炉灶吧，免得被人说。顾莲妈刚想说话，就被奚小凤打岔。有种别用我们家灶头啊！哼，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办法。奚小凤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顾莲在院里砍柴，要不然他也不敢说。奚小凤谁都不怕，就怕顾莲。重生回到80年代，樊军把楚心妍拖进玉米地，一个黑影突然窜下来，把樊军打得鼻青脸肿。接上集。村长，我想请假去镇上买点东西。你要去镇上买东西，得走很长时间，跟着牛车一起去吧，不过要1毛钱。坐上牛车到镇上差不多要1个多小时。车上的女人说着家长里短，楚心妍闭着眼睛闭目养神。大爷，您啥时候回去？我买的东西多，到时候一起带回去。吃午饭的时候，你速度快些。好的，大爷。买一个煤炉要2块2，还要票。楚心妍直接买了2个锅，厕纸3包，又买了几个捕兽夹和老鼠夹，2个瓷盆，买了个牙刷，煤油灯，还用钱和粮票买了1袋大米，1刀肉。他要对自己好一点。赶车的大爷看到他背着这么多东西，直接呆住了。闺女，你买这么多东西啊？大爷，我给你2毛钱，东西确实有点多。他在蔡徐村要待好多年，有机会还想回学校去，不过回不回京就说不好了。他可是把楚家坑得挺惨。楚心妍，你个臭婊子，给我出来！楚多利一下瘫倒在地。
我的衣服，我的化妆品，我的首饰。楚爸整个人跟傻了一样。快报警，去派出所。是你们闺女卖的，你们确定有证据吗？再说了，你们闺女前2天就下乡去了，哪里带得了这么多东西的？楚妈一下子瘫倒在地，她的那些首饰、家里的粮票和钱都没了。楚爸直接问隔壁借了纸笔，给楚心妍写了一封信。楚心妍回到了村里，东西全部放到房间里。下午，楚心妍炒了几个菜，把杜康和夏月梅、顾莲的大妹顾大妞、二妹顾二妞叫过来一起吃。二妞好吃吗？心妍姐姐太好吃了。不就是肉吗？以为别人都稀罕似的。大嫂想说啥呢？西小凤吓得立马结结巴巴。三弟，你回来了呀？那个可以吃晚饭了。你是没事情做吗？西小凤吓得直接进了屋。你们这个大嫂，她为啥这么害怕顾莲？顾大妞今年15岁，长得挺好看的，而且温温柔柔的。我3个是咱们家最凶的，那时候大嫂娘家人看我们好欺负，老上门来拿粮食，我妈就只会哭，我爸只会抽旱烟，是我3哥带着10几个村里孩子拿了他家所有粮食，把那大嫂娘家弟弟揍得几天下不了床，从此就再没敢来抢过粮食。顾莲确实挺厉害的，蔡徐村的孩子都听她的。多谢了，有机会我也请你们吃饭。心妍，你的手艺是真的好，不过别再做红烧肉了，实在太费钱。要不咱们自己打猎怎么样？我买了2个捕兽夹，咱们等休息去山上。重生后，他想的不再是平平淡淡过一生。80年代太多机会摆在他面前了，他要创业，要报复，要看着沈家人和樊军一步步沉沦。山里是可以打猎的，这时候山上的蘑菇、野菜多的是。这不太好吧？山里头可不是闹着玩的，真去了山里，我怕出事，咱们还是别去了。对啊，万一真出事不太好，而且咱们对山里头的情况不熟，咱们再问问情况。楚心妍点了点头，不再多说，可打定主意，一定要上山瞧瞧。心妍，我找了你好久，你今天怎么没上工？樊军的声音突然响起，把楚心妍吓了一大跳。关你屁事！看着楚心妍，感觉她变了好多，以前被人欺负了，从来不辩解。心妍，我是看在同乡的面子上，特意从五里屯走过来的，就算看在同乡面子上，也不至于如此吧？你别过来，我叫人了。樊军脸上露出一丝嘲讽。心妍，我知道你是喜欢我的，女人说的不要就是要。可樊军直接拖着他往玉米地里去。痛，好汉饶命啊！我知道错了。别打了，打死他，你也会偿命的。下次敢再来，我就把你废了。他都要那样你了，你居然还要放过他？他不想回到前世，不想被那人扎炮，不想被嘎了腰子。樊军嘎他腰子的时候，那神情跟现在一模一样，哭了好久，才发现顾莲胸前的衣服上全是眼泪。不好意思，我帮你洗。不用了，回家吧。今天晚上的樊军真的很反常，看来他得多弄些防身武器了。第二天，楚心妍继续去上工，刚出门就看到好多人对他指指点点。昨天晚上说是跟人进了玉米地，有人看到了，村里好几个人都看到了，知情可够乱的。不要脸，还不如咱们乡下人呢。杜康看着楚心妍，想说话，最后还是转头走了。村里也不知道谁传的，说看到你昨天晚上去了玉米地，你还好吧？月梅以后再跟你说。丢人丢到姥姥家了，刚来没几天就跟野男人去玉米地鬼混了，真不要脸啊！昨天带他去玉米地的人是我，他饿了，我给他掰了2个玉米而已。顾莲的话不轻不重，所有的人都听得清清楚楚。赵文看着顾莲，你说谎，昨天晚上我明明看到你和他。原来是你故意造谣啊！赵文，都是知青，你故意这么说我是啥意思？难不成是想帮着陈倩倩害我吗？赵文看着他冰冷的眼神，一时语塞。蔡徐村村长叹了口气，好了，上工了，人家小姑娘刚来咱们村，大家别瞎说八道，破坏了人家小姑娘的名声。楚心妍和夏月梅手脚飞快，可等到记工分的时候，曹素芬只给他们2个记了2个工分。倒是看不出来，手段这么毒，把人打成那样，真当五里屯的好欺负是吧？刚来就跟人去了玉米地，真让人恶心。楚心妍死死盯着他，不想干了，干了也没工分，每天2个工分。哟，怎么不想干了？那就有本事别干啊！我倒是想看看你吃什么喝什么。女人一般是7、8个工分，最少也得有5个，可楚心妍干一天只拿到2个工分，那还干个屁！大队书记的闺女果然不一样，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不干就不干呗。大家可听到了？楚心妍可说了，不干了，我就不信你能熬得下去。楚心妍直接扔下镰刀，求你们做梦！不过大家也看清楚一点，我楚心妍是被你们逼走的。同样是割稻子，我干的比别人好，活干的比别人多，就2个工分。说完就转身离开了。
刚走出农田，就看到樊军在那等着他。楚心妍重生回到80年代，靠挖药材发家致富。接上集。怎么样，楚心妍？我觉得我们可以好好谈谈。你看不听我的话，就会落得这种下场。要是你没公分，在这里可是寸步难行。你好好想清楚。这一切都是樊军搞的鬼。刚来五里屯，曹素芬一眼就相中了他。楚心妍笑眯眯地看了他一眼，然后狠狠用膝关节撞了过去。樊军，你少来惹我，渣男！一抬头就看到顾莲用高深莫测的表情看着他。我跟他交流下同乡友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刚听说你不打算来队里干活了，过来问问。对呀，不打算在队里干活了，每天2个公分，根本吃不饱。我可以跟大队支书说说。算了吧，大队支书可不会对这种事情多上心的。我也另有打算，又不是只有下地干活一条路。现在做生意肯定不行，可这里到处都是山，采药材、蘑菇、野味，这些都是可以赚钱的。听说你想进山，你一个姑娘家多危险。我这有选择的余地吗？楚心妍到家后，又跟着牛车去了趟镇上。这次他买的东西多了，砍柴刀、小锄头、背篓、老药罐，林总总花了20块钱。这样下来，他的钱花了一半，得挣钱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就看到夏月梅站在外头。心妍，你今天还去大队吗？我今天要是真去大队了，估计那些人能笑死。再说了，他们也不会给公分的。心妍，还是去求求他们吧，要不然就没了活路了。上辈子他求过妈妈，求过妹妹，求过樊军，结果他们都没有放过自己。求人不如求己。我要上山去了，月梅，你就好好干活吧。大凉山的风吹得人无比凉爽，山路上就看到各种野菜。楚心妍越挖越兴奋。你就打算靠野菜过日子？他抬头看到顾莲黑沉的眸子。你怎么在这？不是应该去队里干活了吗？顾莲心烦意乱，他也不知道为啥鬼使神差的跟着楚心妍上了山。少管，跟我走，我会去找大队书记的。顾莲，你个疯子，放我下来！楚心妍的腰很细，而且很柔软。顾莲的脸红了。你放我下来，顾莲，我不去大队。你要是敢送我去大队，我会恨死你的。顾莲放下楚心妍，感觉自己是疯了，今天怎么会做出如此疯狂的事情？顾莲，前几天多谢你救了我，我有我自己生活的方式，请你尊重我。顾莲看着楚心妍，满脸的委屈，转身走了。他想租个独立的房子，跟顾家住在一起不是很方便。突然觉得自己有点像王宝钏。可不就是王宝钏吗？呸呸呸！我比王宝钏可怜多了，她起码还当上皇后了。不过我也不错，重生了，哈哈哈！楚心妍心情大好，她想找几种草药：乌头、曼陀罗花。古代很多猎人用乌头浓煎取之后，涂在箭头上，用于捕杀野兽。他待在山上挖着各种药材，等天快黑了，他才慢慢下了山。可一到家，就听到屋里传来哭声，疼死了！他这是想弄死我啊！楚心妍早就知道西小凤会进他的房间，所以他在不起眼的地方放满了捕兽夹和老鼠夹。一进屋就看到捕兽夹上有血迹，西小凤吃了苦头了。也不知道哪个缺了德的，薅我的粮食，就不怕吃了中毒。我得粮食里头可是掺了耗子药的，不怕死的，就多吃点，死了可别怪我。隔壁顾莲妈出来了，看着楚心妍，这是咋了？我房间遭贼了，有人把我粮食偷走了。顾莲妈脸色一变，直接冲进了西小凤的房间。西小凤的脚上全是血。你个不要脸的蠢货，咱们家的人哪个像你这样？下次再偷东西就给你送派出所去。楚心妍看了场好戏，等顾莲妈出来后，婶子，其实我想在另外找个地方住，我真喜欢清静。您知道谁家有空的院子吗？我愿意出钱的。闺女，我已经打过他了，你别生气。我知道，婶子，今天的事情我也不会说出去，我只是喜欢清静，想一个人住。实在是人多眼杂，他要炮制药材，自然是一个人住好。我家倒是有个老院子，打算以后给顾莲成亲了住的，就是破了点，我带你去看看吧。顾莲妈带着他往后头走去，一直走到最后头。就是这里太偏僻了，你一个小姑娘住这里不安全吧？房子在村子最后面，孤零零的，旁边还有个小湖，就这环境也太好了。我们是打算等顾莲成亲的时候，打算再弄下的。我让我家顾莲把这收拾一下哈。婶子，我太喜欢这里了。我家老大就是个好吃懒做的，这人，我也没法说。当时老大看上他，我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可还是娶了他。顾莲妈也不喜欢西小凤的。楚心妍安静地听着他的絮絮叨叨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我和顾莲爸也打算好了，等老三成了亲，我们俩就搬出去单独住，省得糟心。没准以后你做老三他媳妇呢。就我家顾莲那德行，就跟快兵似的，哪个闺女好端端的能看上他？说到他，我更愁了。你都不知道，村里好多闺女都喜欢他，可他两眼一瞪，就能把那些女孩骂哭了。你说有这样的吗？楚心妍心里疯狂点头。
婶子呀，监视你这儿子40多岁都没找媳妇，怕是心里有问题啊。顾莲刚到家就被他妈叫去老房子。楚心妍将一株醉鱼草扔到河里，就实现了鱼和小龙虾自由。顾婶怕楚心妍一个人住不安全，送来2只小土狗。接上集，你把这屋顶弄，到时候心妍过来住，你听到没？傻站着干啥？再帮人家把房间收拾一下。婶子，我先搬东西，还好我的东西不多。楚心妍不理会顾莲，直接进了屋。还好这里有张木板床，可刚坐上去，我挺瘦的，不是我的问题吧？顾莲也没说话，直接扭头走了出去。这男人就是个木头，居然不理我。顾莲怕是也看不上自己的，他喜欢的绝对是男人。院子里还有2垄菜地，到时候你可以种点白菜，要不然等到冬天没菜吃。这里人太少了，我去给你抱2只土狗，一个女孩安全点。说完，匆匆忙忙又走了出去。楚心妍笑开了花，当知青也挺不错的嘛。为什么搬出我家？你那大嫂没事爬我房间去偷粮食，我当然要跑。再说了，我一个人住更自在。除了没有手机、电脑，这里啥都好。他们一个人扫地，一个人弄床板，倒是有点像是老夫老妻。心妍，这2只狗可爱不？可爱，我很喜欢，谢谢婶子。跟我客气啥？咱们可是一家人，要是有事就找我或者顾莲。哎，算了，我家这个就是木头，你还站在这里干啥？滚回去烧晚饭。顾莲妈直接踹了他一脚。顾莲看了一眼楚心妍和怀里的2只小狗，慢慢朝外走去。婶子，你真好，你今天晚上陪我吃晚饭好不好？我得回去了，你要是有事叫我哈。第二天早上，他就做了6个野菜饼。到村口的时候，就看到夏月梅和几个女知青。夏月梅直接变脸了。那个楚心妍，你找我什么事？我做了2块野菜饼，想让你带着去大队里吃。不需要的，队里有野菜粥吃呢，你吃吧。野菜饼也好意思拿出来？月梅啊，可别上他的当，你真的以为他好心啊？这些就怕是他吃剩的，咱们赶紧去大队报道吧，别跟这样的人有牵扯，要不然被带坏了。楚心妍脸上的表情凝固了，他这是被孤立了，不理他们，直接去了顾莲家。婶子，这野菜饼是我做的，您尝尝，我去山上了哈。哎呀，心妍还真是可爱，要是我女儿就好了。那做你的3媳妇不是更好？就顾莲这样，你看配得上人家知青吗？好了，这野菜饼你们带着，中午吃，每天都是野菜粥，熬死人了。楚心妍又去了山上，找了一上午，又挖了好多药材，总算找到了屋头，居然还找到了一颗醉鱼草，还采到好多野蘑菇，有毒和没有毒的蘑菇都要。毒蘑菇可以提炼毒药，带着满满一筐药材下山。等到傍晚，他拿了个篓子就去了河边，他把醉鱼草扔进了水里，过了一会儿，就飘上来很多鱼，还有20几只龙虾。刚把鱼提回去，就听到了敲门声。心妍啊，开门，快开门！今天队里发粮食了，我给你拎来。不过我听说，就发到今年冬天，你要早做打算啊。还有这些玉米，都咱们家地里头的，给你弄了几个来，还有2个番茄、2个茄子和黄瓜。这是楚心妍第一次感受到别人对她的热情，她吸了吸鼻子，要真是他妈多好。婶子，我晚上烧鱼，到时候给你送点。鱼就算了，咱们家没人喜欢吃，一股子腥味，这都是自留地里的东西，你别多想。楚心妍拿了些蘑菇，又拿了些野菜，顾莲妈乐呵呵的收了。你这丫头抓点鱼也不容易，别总往我家送。您尝尝看，不一定好吃。不好吃的东西往我家送，当我们家是啥？不喜欢就别吃。心妍在家里吃晚饭吧。不了，饭都做好了。婶子，我回去了。一看顾莲冷着脸，低着头看着他，吓得他拔腿就跑。这鱼汤可是心妍烧的。他烧的东西能吃吗？就拿点鱼糊弄咱们。上次烧红烧肉怎么不给点咱们？顾莲看着他的筷子要夹鱼肉，直接把碗端走。哼，大嫂应该是不喜欢喝鱼汤的。说完就把鱼分给爸妈，还有2个妹妹，然后这才慢慢喝起了鱼汤。楚心妍回去的路上，看到夏月梅在等着他。心妍，你可千万别怪我，他们说了，要是我跟你好，就不给我工分。夏月梅，我都知道的，没关系的。心妍，知书家的小女儿曹素芬说了，只要你愿意认错，给她磕3个响头，她就愿意让你回去。哼，去告诉她，上坟才磕3个响头的，等她死了，我给她多磕几个。唉，咱们如今在别人的地盘上，心妍，算了吧，真到没吃的时候，说啥都晚了，你就去求一下。我没有磕头的习惯。好了，你可以走了，以后咱们就当不认识吧。你以为你清高？那樊君跟曹素芬处对象了，你觉得斗得过他们吗？楚心妍在院里喝着鱼汤，还搞了一碗龙虾。你怎么来了？这不能吃，有毒。你过来吃，喂，张嘴啊！
哦，真香！咋样，好吃吧？龙虾肉是无上美味，我最喜欢了。好吃，我做了张桌子和2张凳子。谢了啊，要不你再给我做个柜子吧？哎，这嘴怎么就说出来了？我说笑的，说笑的。要啥样的？就是一格一格的，可以放衣服的。这嘴还真的是，哎呀，他怕是生气了吧？管他的，大不了请他吃龙虾呗。楚心妍只剩20块钱，把炮制好的药材卖了，收获第1桶金。接上集。怎么有一大桶龙虾呀？这8成是木头顾连的杰作。左看看右看看，确定没人，才收进屋。到了山上，继续开始挖草药，药挖的差不多，做了几个简单的陷阱。刚做好陷阱，就看到2只野鸡在扑腾着，赶紧躲到一边，蹲了很长时间才把野鸡抓住。你干嘛？今天下午带去镇上问问有没有人要，没有的话就带回来自己吃。回到家，把炮制好的药材和野鸡放进篮子。今天要去镇上，等了好一会儿才等到牛车。沈知青，你这是要去镇上啊？去镇上看看。知青就是不一样，穿的都跟俺们不一样，还喜欢钻玉米地。我昨天看到你跟几个男人钻玉米地了，你怎么好意思说我？你说啥？你别瞎放屁，信不信我撕了你的嘴？管好你的嘴，没有看到的事情少说。还知青呢，我看还不如咱们这些人。楚心妍懒得搭理这些碎嘴的，坐在牛车上闭目养神。没多久，楚心妍就来到药铺。你们这里收药材吗？收药材的，这何首乌是你炮制的吗？祖上传下来的手艺了。给你4块5吧。能不能换些粮食？那就给你1块钱，再加1袋粮食吧。不过你有了药材，还得送来给我，这手艺不错。买完东西，他才让人把东西搬到了牛车上。闺女买这么多东西呢？楚心妍点了点头，也没多说，又去了集市。这里的集市人挺多。姑娘，你这是野鸡吗？野鸡不让在这里卖，你胆子可真大！赶紧把野鸡放进了背篓。多谢大叔。我知道个地方可以交易，要不然你跟我走。算了，我还是带回自己家吃吧。说完便走了。这男人也不知道他是好是坏，大不了自己吃。回去的路上，那些女人就盯着他的筐里瞧。哟，是1袋米，这知青有点本事啊！谁知道是不是勾搭哪个野男人弄来的？你再说句试试，看我好欺负是吧？说你怎么了？你不靠野男人，你靠啥？我又没靠你男人，你急个啥？一大早就叭叭叭，你吃错药了，让你别说你还说，你再说啊，老子弄死你！你居然敢打我！下次听到你在背后再说我坏话试试。碎嘴哭了一路，一下牛车就走了。今天晚上整个村里的话题都是楚心妍。你们是不知道，大嘴可说了，这女人凶的要死，跟泼妇似的。啧，以前那么多知青，咱们村也有好多老知青的，可也没哪个像她那样的。吃饭还堵不住你的嘴吗？你要不惹人家，人家怎么会那样？听到了楚心妍的声音，顾妈赶紧走了出去。心妍啊，晚饭吃了没？吃了，婶子，这龙虾是我专门烧的，您尝尝，没有毒。行，知道了。妈呀，这啥玩意？你居然吃这玩意，还送给我家？这是啥玩意儿？这玩意也能吃？平时看到这玩意都扔了的。能吃的。顾莲便开始剥开一个，开始吃了起来，又麻又辣。顾莲爸看他吃得津津有味，也剥了一个。哇，金色！这么好吃，这城里的娃子就是会吃啊。心妍的手艺是真的不错，也不知道谁家有这么好的运气娶了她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就发现门口多了一桶龙虾，里头还多了好多黑鱼。顾莲这是吃上瘾了吧？楚心妍继续上山，他得好好把握机会，多赚点钱。找到了几株穿心莲，又挖了好多蒲公英、金银花、野菊花，弄了一大筐。回了家，就看到顾莲在门口等他。我还没开始烧饭呢，你得等等，帮我把龙虾刷一下。有你的信。楚心妍看了看信上的名字沈晨光，直接扔到了桌上。你这些药材能卖钱吗？自然是可以的。对了，你有时间的话也可以收。怎么收？这样吧，我带你上山认草药，比如这些蒲公英、野菊花，路边就有，我都收的。好。顾莲一边刷龙虾，一边爽快同意了。明天不吃龙虾了，龙虾天天吃对身体不好。对了，你认不认识卖一位的？我打了2只野鸡。认识，那我明天帮你卖了，休息的时候跟你一起上山。楚心妍点了点头，顾莲这才带着一盆龙虾回了家。好一会就听到传来敲门声。谁啊？出来！你个贱女人，给我出来！谁让你勾引顾莲哥哥的？滚出来！楚心妍听了听声音，居然是村长家的小闺女顾翠花。小妖精，你要不要脸啦？是个男人，你是不是就想上？你也配勾搭顾莲哥哥？你以为自己是城里来的就了不起啊？
顾翠花，你喜欢顾莲那就去追呀，跑我门口来做什么？来，跟我走。你干嘛？放开我！不干嘛？既然你这么喜欢顾莲，总得让人家知道不是吗？楚心言故意压着他从东头走到西头，才走到顾家。顾莲，你出来一下。有事？自然是有事的。这女人今天跑到我家门口，把我骂了一顿，说我抢了她的男人。顾莲，管好你的女人。我没有女人，她也不是我的女人。顾翠花，我跟你说的很清楚，我不喜欢你。顾莲哥哥，可是我从小喜欢你啊。顾翠花，我喜欢的是楚心言。莲哥，你太牛了吧！没想到莲哥居然看上知青了。少瞎说，你们俩的事情可别把我扯进去。说完转身就走，他就想好好过自个的日子。没想到你也是个有本事的，一来就勾引住了男人。楚心言，你那些吃的都是男人贴给你的吧？你可真丢我们知青的脸啊！丢知青的脸？好大的帽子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，在我面前指手画脚？宋薇的脸直接红肿了，她不可置信地看着楚心言。你敢打我？宋薇，你还真以为我是以前的楚心言吗？打的就是你，别来惹我，要不然大可试试，你们也一样。有个男人急急忙忙地走了过来，这是村支书家的二儿子顾二蛋。喂，怎么了？你这是怎么了？二蛋哥，薇薇姐被打了。我的女人你也敢打？你的女人？你觉得宋薇喜欢你吗？人家压根拿你当傻子呢，要不然怎么不肯嫁给你啊？前世宋薇就没嫁给顾二蛋，后来回了京城，嫁了个医生。没事的，二蛋哥，我只是想着他还小，想帮帮他，哪里知道他这样。楚心言，你找死！薇薇好心，你还敢打他？他的手就要打下来，突然被握住了。你想做什么？顾莲，你干啥？我的女人你也敢打？顾莲，你居然帮着外人！哼！顾莲冷哼一声，直接拉着楚心言就走。他跟顾二蛋本来就不对付。顾莲，刚才谢谢你，他们会不会找你麻烦？你不用担心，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我回去了，还得炮制那些草药呢。楚心言带领顾莲和他的几个兄弟上山挖草药，居然意外碰到2颗人参，离财富自由又近了一步。应广大粉丝要求换了女主角配音，希望大家多提建议，也希望大家喜欢。接上集。一大早醒来，就看到顾莲和他那几个兄弟站在外头。你们这是做啥？嫂子好，嫂子好。别瞎说，我才不是你们嫂子呢。我们今天跟你上山看看，顺带去打猎。楚心言点了点头，带着他们往山上走。今天人多，他往深处走了一会。就这里了。其实你们看，山里的草药很多的，这个蒲公英也是一种药材，这苍耳也是一种药材。啥玩意？这苍耳也是药材？我这不是没想到吗？原来这个也是药。今天运气可够好的，居然有只野鸡。顾莲的兄弟把野鸡处理好，楚心言开始烤野鸡了。他带的调料很全，没过一会儿，整个林子全是一股烧烤味，好香啊！收药材其实做得好能赚挺多的，一天下来，如果肯做的话，5毛钱是可以赚到的。啥？5毛钱？那1个月可以赚15块钱，一年就是180块钱。我倒不是夸口，药铺那边我谈好价钱了，这一行算是比较稳的。那我明天开始就不去大队了，我跟着你上山采药。楚心言没想到这么容易就把顾莲说动了，他需要帮手，需要很多很多的帮手。山上的草药根本就不需要花1分钱，还有那些野味，80年代的人比较朴实，我懂得东西也多，完全可以打个信息差。采草药赚钱只是第一步，不仅仅是要采草药，还要用第一桶金撬动之后的杠杆，会的太多了，不过目前能做的很有限。怎么不愿意？自然是愿意的，不过你们不去赚工分要不要紧？怎么这么好吃？真香！干啥？你还想抢我们的？做梦！要不我把这个鸡屁股也吃了吧？楚心言抽了抽嘴角，反正鸡屁股他不吃。吃完中午饭，一群人继续采药。采药需要耐心的，不过除了顾冬天，其他几个人还算有耐心。楚心言指着一大片黄金，这些都挖了，不过注意别把根挖坏了。这2颗人参怕是只有几10年，可再怎么也是人参啊。熬了1个晚上，总算把药材炮制好。那2株人参也打算一并卖掉。我送你去，这样可以省点时间。顾莲还是有本事的，自行车说借来就借来，1辆自行车需要自行车票，还需要200多块，一般人家买不起，更舍不得借人。你会骑吗？不会的话，我来骑。顾莲没有理他，直接蹬了就走，骑得飞快。顾莲，你妹的，你快停下来，速度太快了。楚心言吓得直接抱起了他，气得咬牙切齿。这面瘫可真会戏弄人。顾莲嘴角微翘，也不搭理他，只是速度慢慢降了下来。不错，不过为啥不炮制的更好一点？昨晚连夜炮制的，时间不够。这筐给你28块吧。
要是炮制的更好的话，价格还会更高些。您看看这个，您收吗？什么价？这要是收的话，200块钱，年份太低。200块，他舍不得。老钟一看他不想卖，最高220块，再给你1袋大米，1袋白面，这价格已经很高了。要不是我们铺子里缺人参，也不会开这个价。再加50个鸡蛋，要不是缺钱，我也不打算卖呀。你这丫头居然还会讨价还价！嘿嘿嘿，您看咱们也合作这么久了，您能不能给我一张清单？您需要什么药材就跟我说，价格您写在上面，以什么价格收，我好有个数。最近我打算请几个人帮我收药材。你这脑袋可真灵活，我姓陆，你就叫我陆老吧。这单子是我们给山里采药人的价格，你看看怎么样？这价格低了，人家不需要炮制，可是我送来的药材都给您炮制好了。你的价格在反面。果然看到了反面不一样的价格，这次的价格楚心妍很是满意。陆爷爷多谢了哈，我走了，有空来看您。这丫头的嘴够甜的，小丫头心眼倒是挺多。不过这药材炮制的是真好，就算是我都挑不出什么错来。顾莲看着他大包小包的也傻眼了，1袋大米，1袋白面，居然还有30个鸡蛋，他这是去打劫了吧？顾莲，除了你，还有其他人上山吗？连我在内，一共5个人。那你们的工资是日结还是月结？你想怎么结都可以。这样吧，每天日结，这样才有干劲。昨天给你3块，你那群兄弟给2块，你以后就是他们的头头，能管着他们就行。不用这么多，这也太多了点。不多，不多，应该的。刚开始嘛，也不是每天都这么多，有多有少，赚钱了大家多分点，没赚钱大家少分点。就这样，他都赚了15块钱呢。不过要是不懂炮制，那些药材也就是10几块，顶了天了。顾莲也不再说话，直接把他带回了村。顾莲妈，听说你们家顾莲快娶媳妇了。就我家那玩意，我去哪给他弄媳妇？真要有我做梦都得笑醒。不是说你家顾莲今天没去大队吗？去追那个知青了？怎么可能？我儿子我还不了解，你们嫌吃萝卜蛋操心。顾莲妈说完，就看到顾莲骑着自行车，带着楚心妍回来了。我说的吧，你还真的别说，看起来挺配的。就是这个知青太凶了，他是最凶的一个了，好多人叫他母老虎。村长媳妇突然开枪了。就是呀，哪里有我家翠花好？顾莲妈，这翠花就是你眼前长大的，咱们2家结个亲家咋样？你也知道，我家顾莲可不听我的，要不然现在孩子都能跑了，她不愿意，我可没办法。谁不知道这顾翠花懒得都成精了，这么大了也不会烧饭洗衣服。哼，不都是父母之命，那啥啥的嘛，她还敢不听你的话咋地？总比娶个母夜叉强吧？我可跟你说。哎呦喂，我肚子疼，先回去了哈，有空再聊。顾莲妈立马溜了，她才不要顾翠花呢。楚心妍多好，要是顾莲娶了楚心妍，她是不是要抱孙子了？赶紧冲到楚心妍呢，就看到几个男的站在门口等着楚心妍。楚心妍一群人上山采药，没想到山里窜出来2只野猪，把野猪卖了又赚到180块钱，接上集。你们几个怎么在这啊？我们昨天上山采药，赚了2块钱呢。啊，你们是上山采药的啊？对呀，要不然去干啥？楚心妍也走了出来，看到顾莲妈特别开心。婶子，我们进山去啦，回来我去找你玩。晚饭别烧了，就去我家吃哈，都是一家人。行，我们走了。我看也挺配，呸！就我家那小子哪里配得上人家呀？刚刚说啥来着？一天赚了多少？2块钱，不错啊。80年代的收入，30块钱已经算是高工资了，2块钱一天，那就是60块一个月。顾莲妈感觉幸福来得太快。你们还会打猎吗？我们冬天的时候不用去队里干活，就上山打猎。我们的剑法可是很好的。确实挺厉害的，你们2个可以啊。顾九笑而不语，顾莲更是沉默不语，一个比一个高冷，一直忙到天快黑了，他们几个才带着几筐药材回家。就弄了点粥，炒了2个菜，你们将就点吃。可这么多人，压根不够啊！楚心妍只能又烧了几碗面。好吃，这手艺绝了。心妍，你要是去做厨师，绝对可以。顾莲妈看着楚心妍，满脸的慈爱，整理了下草药，他们才回了家。顾莲，你啥时候处对象？哎，咱们家要是有钱点，指不定还能娶心妍。可如今怕人家是看不上咱们家的。顾莲闷着头也不搭话，顾莲妈气得直接捶了他几下。闷葫芦，啥事都憋在心里，跟你那个爸一样，你不难受啊？人家小姑娘怎么可能看上你这种？楚心妍把所有的药材整理完，
才看一下存款，他发财了，他的存款都快300块了。在80年代，有个几百块也算有钱人了。他刚闭上眼睛，就听到屋外传来细微的响动。嘿！前世就2人是樊军的恶犬，楚心言摸着这2个人的口袋，他们出现在这里无非是想要毁了他的清白。穷鬼，居然只有5块钱，还敢来惹老娘！顾莲，快起来，跟我走。顾莲大半夜就直接被带回了楚心言的住处，难不成楚心言想跟他钻玉米地？想到这里，他的脸红了。喂，木头，你愣着干啥？你过来看看这2个人怎么处理。顾莲看到地上躺着2个男人，气得直接上去狠狠踹了2脚，直接扔到山里头喂狼。这不太合适吧？法治社会。那你说怎么办？我的想法是……楚心言说了自己的想法，顾莲抽了抽嘴角。你确定？确定，非常确定。蔡徐村的人一大早就听到了稻草堆里发出奇怪的叫声，就看到了村里的铁柱和王麻子，没羞没臊。哎呦，笑死我了！我说平时那2人怎么天天待在一块呢？原来是这样的，我就没见过这样的，可了不得了。村长找了几个人去拉，都没拉得住，伤风败俗啊！樊军一脸阴郁，昨天让铁柱和王麻子去办事，哪里知道早上就听到2人在稻草堆里待了一夜。这铁柱和王麻子也真够恶心的。樊军哥哥，咱们去大队里上工吧。樊军想的是搞定楚心言，这样的女人娶回来，家里家外都是一把好手。可惜楚心言不知道为什么对他这么大的敌意。这几只野猪可不是好对付的，长得特别壮实，这要是撞过来，能直接把人撞散架了。楚心言突然冲向野猪群，别说是顾莲他们，就连野猪都直接傻眼了。1、2、3，顾莲赶紧过来一把拉过楚心言。咋了？咋了？你知不知道危险的？万一那些药粉没把野猪迷晕怎么办？喂，顾莲，你还难得说这么多话啊？你出息了呀？顾莲看着比他矮一个头叽叽喳喳的他，直接俯身堵住了他的嘴。当柔软的唇瓣触碰在一起的时候，2个人同时傻住了。这狗男人是疯了吧？心言，你真的好牛啊！刚刚那玩意是啥？怎么这么厉害？能不能给我点？快点准备准备，咱们下山了，这些野猪怎么办？顾九看向顾莲和楚心言，咱们先抬下山，到了晚上我去借车，咱们去镇上卖了。上午弄野猪，下午又采了一些药材，现在的楚心言困死了，往车上一趴睡着了。镇上能买下2头野猪的少，咱们去城里。我记得有一年我弄到了大家伙，也是送到城里的，就那家吧。顾九点了点头，很长时间才到城里，还绕了好多路。楚心言才醒了过来，他看了看四周的环境，有些傻眼。心言，咱们到城里了，老大说了，这些东西只有在城里才能卖得上价格。顾莲直接把他们带到一个巷子里，一个男人在车上扫来扫去。顾莲，这次厉害了，这野猪居然一点伤都没有，你这是怎么办到的呀？顾莲不说话，那男人似乎也知道他的脾气。把他们抬进去，我给你们估个价，普通的猪差不多50块钱，这野猪就给你们90块一头吧。2头野猪180块，对吧？直接给了顾莲50块，其他人40块。楚心言买了些杂七杂八的调味料和几袋面条，其他人也都大包小包的，不过他们买的粮食多一点。那时候我们几个人上山下河的，有一年冬天我们去打猎，还打到一只老虎，不过死了个兄弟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再说老大要生气了。自从赵青死后，顾莲的性子也变了，曾经开朗爱笑的他，就变成了现在这种生人勿近的样子。中午才回到村里，看着他们买了这么多东西，村里的人都围了过来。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的男人，居然和别的女人上山采药，不带自己去，接上集。淘淘，我说了好多回了，你现在长大了，要注意影响。小时候你还一天到晚抱我呢，有什么不可以的？楚心言看着那赵淘淘吐舌头的样子，挑了挑眉，原来是青梅竹马呀。这是你们家的粮食，你就帮我背进去嘛，这么重，人家哪里背得动的？我再说一次，别碰我。顾冬天直接帮赵淘淘拿了粮食。淘淘妹妹，我帮你把粮食送进去，这是楚心言，楚知青。心言姐姐你好。楚心言也笑了笑，点了点头，不过他不喜欢这个女的，总有一种奇怪的感觉，就像是楚多敏的感觉。这赵淘淘就是赵青的妹妹，不过老大只把她当成妹妹的。我的东西不多，我自己拎回去就行。我送你。没几样东西，而且都挺轻的，不需要，我回去了，今天就休息一天，明天早上继续。楚心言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心情就不太好了，他回了屋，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心言啊，
在不在家？在的。婶子，你这是干啥？你拿着，都是自家田里种的，也不是我一家的，他们几家让我带给你的。昨天累坏了吧？不累，还挺好的。我烧了排骨汤，婶子在这里吃饭。顾莲妈倒是爽快同意了。婶子，你家有没有酸菜啊？咱们东北这边哪家没有酸菜的呀？你想吃，我一会儿回家拿一点。我经常来给你这院子整理一下，我看你也没时间收拾。楚心妍也没拒绝，她特别喜欢顾莲妈，觉得爽朗大气。我以为我家那个瓜娃子不会上山打猎了，没想到又去了。前几年出事了，赵青死了之后，他就像是一下子长大了一般。其实赵青家那事根本不能怪他，要是不上山，赵青家其他6个孩子怕是没了活路。楚心妍点了点头。60、70年代生的多，几乎家家户户都是3个朝上，有些人家甚至达到了10来个。娶回来的女人就跟猪崽子一样，生了一茬又一茬，不带歇口气的，而且还必须生儿子。谁家要没个孩子，就会被村里人说得抬不起头。看到好朋友去世，肯定是难过的。这么多年，每次有粮食都给他们隔壁送去一份，他做的已经很不错了。楚心妍一边弄着药材，一边听顾莲妈讲着。她没过一会儿就说起了村里的八卦，比如说谁家的媳妇跟婆婆打架了，谁家的孩子夭折了。你不知道，五里屯出了件大事。哎呀，可把我笑死了。啥事啊？就是铁柱和王麻子今天早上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，哈哈哈！哎呀，我跟你个姑娘家说不清楚，反正就是夫妻之间的那点事。顾莲妈满是兴奋，她兴致勃勃，满脸兴奋地把这件事从头到尾又说了一遍。楚心妍淡淡一笑，要是顾莲妈知道这是顾莲和她做的，会是什么样的表现呢？你怎么还不回去做饭？咋的？我不做饭，家里那人没手啊，什么福分？凭什么我每天照顾他？顾莲妈的心里是窝火的。西小凤每天好吃懒做，天天睡到日上三竿，等她做了饭再起来。顾莲也一屁股坐了下来。楚心妍翻了个白眼，只能去给她盛了一碗饭。还真别说，这排骨咋就这么好吃呢？香，好香啊！这顾莲还挺上路。吃完饭，她又去捡了柴火，还挑了水。顾莲妈这才满意的带着她回了家。第二天就看到几人等在了外头。我们走吧。昨天赚了40块钱，他们都是兴奋异常。现在普通工人的工资也不过30块钱左右。顾莲哥哥，你们也要上山吗？要不咱们一起吧。赵桃桃走了过来，她的身后还跟着她的2个好姐妹，用一种奇怪的神情看着楚心妍。不顺路？我都没说我们去哪里，你怎么知道就不顺路？顾莲哥哥，我去挖野菜，咱们一起吧。心妍姐姐也不会在意的，是不是？赵桃桃心里得意，就不信你不同意。你不同意就说明你心胸狭隘。我倒是不在意，就是不带你。好了，咱们走吧。顾莲，你要是需要陪美女，你随意。说完，转身直接走了，其他人立马跟上，顾莲也直接跟上，都没搭理赵桃桃。赵桃桃气得直跺脚。顾莲哥，你就不怕我跟我哥一样，在山里出危险吗？顾莲直接当听不见。赵青跟他关系特别铁，要不然他也不会这么照顾赵家。